杨丞琳在路中上说了，其实吃海鲜是奢侈的，在那被质疑是在说台湾人吃不起海鲜，那网友整个炸锅，找出他以往大吃海鲜的照片打脸他。不过也有人跳出来帮杨丞琳说话，苦林在网上写下，请大家不要冤枉杨丞琳，强调他只是想表达小时候家境不好，要吃海鲜比较困难，所以吃海鲜是很奢侈的，并不是在说台湾人吃不起海鲜。苦林要大家看完影片再酸，不要像小粉红一样玻璃心，发言曝光后很多人支持他，这样解释就懂了。不过也有很多人觉得没有断章取义啊，认为杨丞琳说话其实很心机，为什么要加上台湾两个字，贬低台湾的意思还蛮清楚的。哎，杨丞琳的海鲜之乱，有人说好怕中秋节抢不到海鲜呢。但整件事最倒霉的还是老公李荣浩吧，李荣浩的维基百科被恶搞，最佳新人奖被恶意改成最佳烂丑人奖，最强黑马被改成最烂鹅马，连专辑模特也被加了丑男两个字，杨丞琳的名字甚至召换掉，还加了假台湾人等字眼，恶搞的行为也被批真没水准，别说是台湾人，真的不要丢台湾人的脸，到底跟李荣浩有什么关系啊，实在太丢脸了。